OK，然后我们这边的40分钟过后，我们就会 stop 了，然后我们再进回来。OK，大家好，我是叶老师，Mr. Yang。OK，多2个礼拜样子，我要研究一下怎么解决。OK，so，我们今天依然是 focus 在我们的这个所谓的 CTAS，和我们的这个把什么用 CTAS Duo 通常我们讲 CTAS Duo，我们头脑里面会以为 CTAS Duo 是写作文，但是你来到 Form Four 跟 Form Five，CTAS Duo 呢，你们所学的东西呢，它比较多呢，是讲回到理解文的。So，我们先看一看这边有9个题目。All right，这边有9个不同的题目，刷了1、2、3、4、5、6、7、8、9，然后8、10、11，这边有9个题目。这边9个题目呢，今天我们不讲其他的，OK，我们不讲其他的，We don't talk others，我们只讲 focus 在soalan satu。Hari ini kita akan fokus，OK，pada soalan nomor satu，只 focus 在第一题。所以你可以看到第一题里面呢，它会这样子的一个 pattern。它的问题，for 第一题呢，它是叫做 morphology。我重复啊，第一题它的问题呢是叫做 morphology，right？那第一题它的 pattern 是叫做这个所谓的那个 morphology。这样 morphology 的 pattern 是怎么样的？很简单，OK，morphology pattern 就是它必须要你找那个生字，butcher petikan di bawah dengan teliti，然后 senaraikan di ke kata sendi. Kemudian anda dikehendaki membina satu ayat anda sendiri. Jadi, dia akan memberi anda 3 kata sendi. Dia mungkin akan bertanya tentang kata nama. Dia mungkin akan bertanya tentang kata adjektif. Dia mungkin akan bertanya tentang kata hubung dan sebagainya. Jadi, ini adalah kata sendi. Jadi, anda boleh lihat dalam buku ini, anda harus mencari. Setelah itu, anda harus menulis. Pertama, anda lihat nilai. Dia bertanya 3. 你找一个出来，只是1分吧，好吧？你找完3个的话呢，它最多嘛是3分，1个、2个、3个，当然是不一样的啦。找3个出来也是3分罢了。这样你要怎么样得到6分？看到吗？下一句，anda dikehendaki membina satu ayat anda，你必须要造句一个你自己的这个句子，right？你必须要造句你自己的一个句子，OK？这个是你的那个的要做的东西。然后造句你自己的一个句子，OK，好了，所以我们看一看什么叫造句，我们自己的句子呢？我们包括了什么东西？OK，第一个东西，看答案，你先写这个答案，然后写 ole，然后写 ke 这3个，然后你造句，我们有什么？就是你写了这个用答案来造句，答案来造句，就是你一定要用答案在这个句子里面显示答案的意思。包括了 kita harus bekerjasama dalam menyelesaikan masalah sosial dalam kalangan kerja 这样子的意思。所以你写了这个答案过后呢，OK，你写了这个答案过后呢，你的分数 OK 就有另外一份了，你的造句。然后你一定要把你的那个生字划线起来，答案你给划线起来，ole 也是你给划线起来，然后 ke 也是你给划线起来，这个是答案。OK，好了，所以这个是 morphology。这问题是看起来很简单，哎，如果考试他突然间问你别的情况呢？啊，他考试问你别的生字呢？kata nama，啊，kata hubung，啊，这样子怎么办？OK，我们看一看这边有其他的一些 kata 给你们分享。OK，那 back to here 啊，我看一看这个啊，今天我要给你们分享完的就是这一个。OK，啊，看一看这边。Alright，今天我要跟大家分享的是这个，就是golongan kata utama。So 大家 ready 一下你们的纸张，OK？顺便抓一抓，听到我讲话的全部人按举手一下下，OK？听到我讲话的全部人按举手一下下啊，OK？我抓一抓大家，那 ready 一下你们的纸张，OK？Ready 一下你们的这个纸张，OK？然后准备一下。你们的这个所谓的纸张，我看一看这边所学的东西。OK，so 这边的讲法很简单。All right，我们这边呢，在整个国语字里面，如果你的题目是关于到 morphology 的，All right，你要怎么样去做？如果你的题目是关于到 morphology 的
，Alright，你要怎样去做？简单，OK，第一个部分，Alright，比较简单的东西就是这个所谓的写法，就是你好好的去把这一个所谓的那个 cutter number、cutter culture、cutter adjective 给分清楚。Apa kah itu kata nama? Benda yang ada nama. Maksudnya, you kata nama up. Small letter, 小字母. Kata nama khas, capital letter, 大字母. Kata ganti nama, 就是我们的代名词. Nama 代名词包括什么？我、你、他。OK，代名词包括有什么？我、你、他、我、你，还有他。OK，这个叫做 kata ganti nama，有我、有你，还有他。然后 kata kerja 呢？就是我们的动词了，Alright，动词包括什么？就是我们有 transitive，OK，、okay? 它是一个有 object 的，它 transitive 它是没有 object 的，还有 passive，OK，passive，什么来的？什么来的？什么来的？transitive 的意思就是，比方说这边有一个 bermain bola di do，OK，、okay? 然后 memancing ikan，还有这个所谓的 berdiri。OK，这字看到吗？Bermain bola，它是玩着这个所谓的球。球这个字，这个 bola 就是它的 object。Transitive 的意思，如果考试他问他要你找 cutter 就 transitive，就是还要你找这些所谓的动词，而这些动词后面是有 object 的，然后你动词罢了。OK，Bermain，然后还有这个所谓的 memancing ikan。像 Dido 呢？Dido 这个字，还有 Berdiri 这个字，它后面根本不需要 object，OK，、okay? 它后面根本不需要 object，所以它就是打 transitive，没有 object，OK，、okay? 没有 object 就叫打 transitive。像 passive 呢？passive 的意思就是那个所谓的被 di makan oleh di pandang oleh di lihat oleh，OK，、okay? 这些就是我们的这个所谓的那个说法，就是我们的这个，我们的这个所谓的那个，passive 被动句的。Alright，刚才绝对不简单，就是形容词，美啦、大啦、好啦、cantik 啦、baik 啦、besar 啦、tinggi 啦、panjang 啦，这些就是形容词，明白吗？OK，不一了解吗？全部 OK 吗？Alright，把它给抄下一些这个 copy now，说的这个没问题啊。OK，先。OK，先这个 OK 吗？把这个简单啦。Alright，那下一个部分呢，我们叫 kata tugas。kata tugas 是什么意思？kata tugas 是什么意思？kata tugas 就是有那个所谓的那个动词有责任的，OK 有责任的那个字，这个叫 kata tugas。所以，比方说我们有讲的这个东西，就是我们的这个所谓的 kata sendiri nama，OK，然后我们有任务的字啊，比方说 kata sendiri nama，包括这个所谓的那个dari 啊。Daripada 啊，还有这个所谓的那个 pada 啊，oleh 啊，di 啊，untuk 啊，这些就是 kata sendiri nama。然后接下来有任务的字呢，就包括这些啊。你不要看不起这些字哦，你不要讲老师很简单哦，考试突然间问你 morpho 去找 kata，不可能你找不到的哦。OK，kata arah 就是我们的方向，前面啊，然后这个所谓的那个后面啊。还有这个北边、前面、左边、右边之类的，OK，就是我们的这个所谓的那个 depan、belakang、utara，这个就是我们的 kata arah。然后下一个呢，就是我们的 kata hubung，Alright，kata hubung 什么意思？就是我们的这个所谓的那个连词，OK，连词包括什么？就是这种 dan、yang、atau、supaya 这些字，就是我们的这个连词，OK，dan。Okay? 呀，还有这个所谓的那个 down supplier 的字，OK，就是我们的这个然后下一个 cutter 本话呢，就是要把这个字给加强，OK，就是我们的上岸，
德拉路、阿曼、松固，还有我们的这个所谓的帕令，这些就是我们的那个嘎德板。OK，嘎德板就是我们的加长字、加强字。OK，这个就是我们的嘎德文化的板。那所以我们再看下一个。Alright，我们再看下一个这个东西。OK，再看下一个解答，这边嘎德比朗安就简单，嘎德比朗安的意思呢，就是有数量的那个字。Alright，什么叫做有数量的字？就是那个 satu 啊，dua 啊，tiga 啊，setiap berbagai seluruh ketiga 这些字就是有数量的，叫做量词，数量词的那些字，这个叫做 kata bilangan。OK，来，先。OK，下一个点，卡特比拉干过后的，来，OK，就是我们的这个卡特班度，OK，卡特班度是什么？卡特班度就是我们的助词，把我们的那个句子给加强，OK，这个就是我们的卡特班度，OK，我们的助词，OK，把我们的句子给加强。Alright，讲什么意思呢？就是说我们的助词包括了这个 akan 啦、pernah 啦、dapat 啦、hendak 啦、boleh 啦，这个东西就是我们的这个所谓的 kata bantu 的意思。So 如果啊，我要表达的东西就是考试啊，他不是问这种所谓的 kata sendiri，他可能没有这样问的，这些 kata sendiri 都，他可能不会这样问的。Alright，他可能会问你 kata bantu，就是说你要读这个文章，你要找 kata bantu 出来。你要读一个文章，你要找 kata adjective 出来，OK？他可以这样子问，什么方式都可以，Right？所以他问你什么东西都好，所以我们这边就先准备先，OK？我们先准备先，就考试之前你先了解一下这边所有的 kata，Alright？kata bantu 有什么例子？kata bantu 有什么例子？kata bilangan 有什么例子？OK？然后接下来这个呢，就是我们的这个 kata summary。Kata pemberi 是什么来的？Kata pemberi 的意思呢，很简单，就是它有这种 ialah 跟 adalah。OK，比方说，我给你一个 example。OK，给你一个 contoh。Kata pemberi 啊，你可以看到这边 Kata pemberi 它只有两个罢了，一个是 ialah，一个是 adalah。Right，这样这边的 contoh 你可以看到，很有 Kata。那么我们有 kata 生僻 nama，我们有这个所谓的 kata adjective，还有这个所谓的那个 kata 那个所谓的那个我们的 kata kerja。OK，这样我想问大家，这边我写一个所谓的 ialah，我写一个所谓的 adalah。OK，将在座的学生。OK，我问你们啦，Right，又拉跟拿的啦，OK，那请问如果我说，那么 saya 的名字是叶老师，My name is Teacher Yap，应该是叶拉，那么 saya 叶拉 kata nama，那么 saya 叶拉 cikgu Yap，还是那么 saya adalah cikgu Yap，哪一个？啊，全部人告诉我，在 group chat 里面，叶拉还是 adalah。如果我说我的名字是 Mr. Yap，那么 saya ialah cikgu Yap，还是那么 saya adalah cikgu Yap？哪一个答案？有人写啊，其他人来告诉我。OK，不要管别人的，因为你的答案你不要看到张老师这边这么没有人回答的，因为我已经改去 horse and course，就代表每个人只会写答案给我罢了，而你们是看不到别人的答案。OK，所、so、以希望大家的配合啊。All right，很多人写了，俊乐写了，HD 写了，龙凯写了。OK，very、okay, good。叶啦，当然是叶啦。我的名字是叶老师。那么啥叶？叶啦，这个要。这样，kata sendiri nama 呢？kata sendiri nama 包括什么？kata sendiri nama 包括什么？就是我们的这个，right？
他的这个所谓的那个温度，Dari Pada。那我想问大家，这本书是给你的，不归你阿德拉温度卡姆，还是不归你耶拉温度卡姆？哦，第二题，那个感的神力，OK，是放在温度的前面，应该要放什么？耶拉还是阿德拉？不归你耶拉温度，还是不归你阿德拉温度？大家告诉我，背诵这边你们所看的东西。啊？OK，是 OK 的，All right，没有，没有，没有，答案是阿德拉不多，OK，阿德拉不多，OK，那下一个如果是形容词的话呢，就是那个 by Chante Atas，OK，那这个耶拉，哦，sorry，不要不要不要回答的，未必啊，未必是准确啊，OK，将这个答案是阿德拉 by。还是耶拉白，这样我问一问你们，这个是你的考试成绩巴嘎 BM 阿里，应该是耶拉丁基还是阿德拉丁基形容词？哦，形容词哦。So，什么答案？这个情况呢，我们要放哪一个？阿德拉，这个还是阿德拉，阿德拉丁基。Alright，好，下一个呢？OK，就是我们的这个说法，下一个点呢？OK，就是我们的这个categorization。OK，动词。OK，我的 hobby 是要那个所谓的那个这个所谓的那个 categorization 就是我的 hobby 是打羽毛球，所以我答案就变成 hobby 在热啊，买一百灯之类的。OK，所以 come back to here，这个是那个热啦跟阿德啦。OK。所以你可以看到我后面这边已经讲好的，耶拉后面它可以用的东西呢，就包括了这个我们的那个所谓的那个 KN 加 KK，OK，耶拉后面就是我们的 KN，是我们的这个 Gator number，耶拉后面就是我们的这个 Gator 可就，然后阿德拉后面呢就是我们的这个所谓的 Gator adjective。还有阿德拉后面呢，就是我们的这个 Gator Sandy Number，Right？那在下一个点呢，你可以看到这个 Gator Nafi，我们有的字是什么？干，我的名字不是叶老师，Nama saya bukan Jeffrey，Gator Number。然后我的那个所谓的 bukan 还有 Gator Sandy Number，OK，bukan untuk，bukan dari，bukan daripada，这个是 bukan。OK，所以你们要抄下去啊，这个东西很重要的啊，考试之前你一定要来读啊，这个我讲的重要啊，记到 home 5个，OK，你要会。Alright，so 这个 Tidak 的话呢，你就可以看到有 K 的那个 Tidak，就是 Tidak datang ke sekolah kata kerja，Tidak mari，Tidak datang，Tidak beri，Tidak membeli 之类的。然后 KA 呢就是形容词 Tidak cantik，Tidak tinggi，Tidak pandai 这个。OK，然后 Gator Penegas 就是有这些字比较少看到的，有谷歌比较少看到，有抓啊他拉这比较少看到，但是卡这个字，upper 卡、below 卡、波雷卡这些东西我们会常遇到的。OK，这些卡我们会常遇到的。Right，OK，这个是我们的那个 Gator Penegas。来，你们先写先这边，copy 先。OK，你先这边，先抄先。